好的，今天是2021年1月29，现在是晚上7:22。这不是宠物开箱文，这个是虎皮鹦鹉，打算从这一天起呢，开始记录一个幼鸟的成长日记。虎皮鹦鹉。小白，红眼虎皮，出来，给他自己出来，等他，小白，出来，小白，来呀，乖乖，乖乖，出来。你再不出来，我就抓你出来哦。来，看一下，出来了，来，来，来，快点。打开你就要出来了。好的，来，进了，可爱的虎皮，虎脚出现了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有一天你会变得很聪明。会飞，会讲话，我对你好好的哦，你要乖乖的，乖乖的长大，不可以乱飞。我会好好照顾你的，你要乖乖哦。OK，Alright，小白早，这是。第二天，来，小白，来，出来吃，来，我们到外面吃。来，出来吃，出来吃。先吃，别噎着了，哇塞，速度这么快！好了，换汤匙给你吃啊，好不好？你就喜欢这个汤匙啊，好吧？我就用这个汤匙喂你啊，今天是星期四，今天是星期四啊，快吃，礼
拜六、礼拜天，你的屁股的毛就长齐了，说不定你就会飞一点点的跳哦。乖乖吃。小白学飞，小白来，来，小白来，学飞，小白来，小白来，小白，小白来。啊，好厉害呀、啊！你好棒哦，小白太棒了。这是你的第二个星期六，但是上礼拜五你刚报到，对不对，小白？啊？哎呀，早餐的是一样好吃嘛，对不对？今天我会让你练习飞翔。你已经掌握基本的振翅的道理。哎呀，没那么复杂嘛，你天生就会的嘛，对不对？加油！要吃饱饱哦，乖乖。拜拜！赶快趁你小的时候。教你玩木马，不然以后你长大会害怕。对哦，小时候要训练鹦鹉玩多一点，你想要让它玩的玩具，这样以后呢，它长大比较容易上手，也不会陌生跟害怕。我想过没多久要帮它戴上脚环，脚环可能也要等一下，不然怕会影响它脚的发育。哎，小白，木马好玩哦，来玩一下。这木马很可爱呢，特别帮你设计的，来摇摇。哎呦，会怕你屁股在抖，不可以摇。OK， 快来看一下木马，这个木马，哎呀，太可爱了，摇摇摇，不可以摇。木马 ，OK 啊，不可以啊，我手借你，手借你，那个嘴巴要坏掉，手借你，摇，好棒哦，关，好了，你到的时候应该是20天大，然后过了一个礼拜到现在快30天了，你应该可以吃干粮了，对不对？那以后我们都吃这个干粮哦。哎呀，打鼓声啊，闹钟，因为你比我早起床，好听吗？天花精灵，主人你说，关机。吃完这个要自己跑来喝水哦，喝水水。好，快吃快吃，早餐了，快吃。一走神，连您的吩咐都听差了，请再说一次呗。那我把水水拿到你这里来好了，来，边吃。边喝水水，边吃边喝水。哎呀，还要我服务你呢？
哎，又打乱了一堆。呀，是小朋友你，哼哼。哎呀，还是一样的快，哼哼。吃饭还是一样的快，慢慢吃，慢慢吃。慢慢吃。你是最厉害的小朋友，无需做更多的操作。当然，这一枚波卡代币 DOT 的持有人很重要，是 DOT 持有人决定了波卡的未来方向。在波卡治理当中，包括了积极参与波卡治理的 DOT 持币人、理事会以及技术委员会。当提案的票数通过特定的投票指标时，提案会得以通过。提案一般由普通的持币人或者理事会提议，最终会通过 DOT 代币持有人的投票来做决定。在普通持币人的提案当中，用户只需要在一定时期内存入最少数量要求的代币即可发起提议，而其他人如果同意该提议，那么他们会存入相同数量的 DOT 来进行支持，由最多 DOT 代币量支持的提案将被选为全体的投票提案。而对于理事会提案，当所有理事会成员全体同意时，其会成为全体。它采用自适应的法定人数通过机制，质押投票的数量越少，其通过所需要的数量也就越少。如果是多数理事会成员同意的提案，则也可以成为全体投票提案。不过其他人反对话，他要求多数票来通过决议。理事会在波卡治理当中有重要意义，这跟 DeFi 的纯税机制里也有在波卡理事会好棒啊，24名成员。小白，过来。天哪，这样子你也装得上来，然后你也背得上来。哎呀，不错不错，很棒，很聪明，很棒。 OK，昨天好像也是留这个小缝隙，差不多小吧，对。然后呢，隔天回来就看他，对，下班完就看他跑到上面去了。那今天再试一次。好，下班后回来检查，看他有没有成功脱逃。小白，哎，你又出来了，你看都没动。不知道怎么飞过去的呢，很厉害。厉害。对，之前的虎皮比较怕水，这只出生没多久或刚满月的小虎皮可以拿他最喜欢的玩具，可以要玩具然后下面放水，这样以后他就不会怕水了，应该哦，那以后他就会自己洗澡啦，太好了，对不对？你也会自己洗澡哦，好棒哦。已经经过一个礼拜了，他应该小白可以适应吃干粮了，没有问题。然后等一下可以看他怎么练习飞的。现在飞还一点跌跌撞撞的，不能控制方向。红眼虎皮的视力稍微差了一点，不过应该，我觉得应该还是可以吧，但是要小心一点就对了。好，吃得津津有味，看一下。我赶快倒点新的粮食给他。哎呦，都没看到呢，飞太快了。